大家好，我今天玩伊卡洛斯，我们开始吧。没错，好玩的伊卡。今天我们继续我们上一期的主线吧。上一期的主线解一解，有些新想象。点这个 price 就可以登录了。我尽量解一解啊。等一下继续讲那个宠物。不对，我们今天钻石比较多要不然今天就来十连抽啊。我们现在抽蛋了哈，现在1200钻。动伙伴召唤，1200钻石，11连抽。那我们看一下这次可以抽到什么东西。Oh my god！海格里斯、泰莎、根科、海格里斯、泰莎、克拉克斯。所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哈。所以你看这期就那么好玩。来继续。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抽到的角色在哪边。这是啊！我操！然后还有克拉克斯，我这是雷克斯知道。哦，你坤，抽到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我们抽大象基本上这边会按照稀有度了你其实可以把它吃掉。为什么它不能再吃了？我们其实有恐龙耶，然后它后期超棒的哦，它其实每只角色它都可以，就是做就是骑它这样。然后其实啊，你们可以把这些低端角吃掉，然后其实很快的就上30。那我是觉得说，你们可以当做收集游戏在玩，就当时在抓宝可梦一样。因为他背包呢，其实他就是，给你200个的位置，你怎么抓也收，你怎么收集也收集不完，对不对？这边其实还有魔法亡灵，很帅啊！